小胖廖蔡英文先见习美国星光大道。小胖林育群前晚在美国脱口秀节目《罗培兹新夜秀》与演员威廉·薛特纳合唱《全时之星》，并独唱惠妮·休斯顿的代表作《所有的爱留给你》。主持人卢培兹问小胖对美国的第一印象。Everything about food is very, very big. I just ordered a large pizza yesterday, but in Taiwan, a large pizza is about this. Yeah. But in America, it's this. Yeah. Oh. 他临行前恶补英文，不过最常用到的还是那两句。你好。你好 ，Nice to meet you. Thank you. 小胖昨天趁空档在洛杉矶逛街，买了大 size 的道奇队棒球帽，超开心，然后7/8寸的。台湾我们每次买到这好看的就是7/2，然后戴上去跟紧箍咒一样。就是他昨天晚上则受邀观赏美版《星光大道》American Idol 特别节目，欣赏巨星艾顿强的演出。今天在那个 American Idol 上面看到那个演唱，真的是超级国际巨星。看到国际巨星的演出，小胖希望有天也能办演唱会，享受专属自己的欢呼声。报道。